樱花儿白，水仙花儿开。又只见那芍药牡丹全一开开，啊啊啊，一得儿你呀嘿，你要吃你要吃，好酒就在杏花。我一听到有人唱，我就很兴奋。为什么呢？哎呀，这个歌一听完了就知道，观众嘛，怎样？马上把听他的故事啊。有啦，大概给我送啊。这样，请大家马上等那边讲这个故事嘞。唱这条歌唱了，把我这拖出来呢，也别讲了。讲，安尼啦，正好大牛大牛嘛，来讲起了牛的故事笑话、哦。跟我有关系的故事啊，农、欸、村的笑话。哦哟，听了告得就。电视机头前，屋里上、后巴上，听了嘛较亲切。啊，对对对，来讲看来听。我记得这个屋里上，底下来的长横来的说唱，啊，要自己在拔草了。吹过来喊几个这个乡下的一些旋律，桃扎吊出门，你写江江根，秋可无人问。哎呦，这丫头去了，田埂上站了一个陌生的年轻人。哎呦，跟他深深的一鞠躬，啊，屋里上你好，啊、哦，你。你是什么人的后生哟？我那唔捌你，哦，我叫我礼貌个阿伯，你误会啊！我唔是什么恁朋友的后生啦，哦、啊，我是啊，自我介绍一下，名片拿出来，我唔捌字啦，啊啊，啊是啊，就收起先。我是推销农药，什么叫农药啊？连农药都唔知哦。啊是阿伯，啊你这个物件爱钱嘛？当然嘛爱钱个。哦哦，哈，爱钱唔咩啦？卖家讲，我一家人我都未听，开得开。我自己用手来做得到，阿伯你这人那洗脑去，阿伯你拜托，卖讲卖讲，阿伯你对了阿伯讲，讲到日头都要落山，哇，讲到嘴甲拢全破呢，阿伯你都好啊，高声，卖讲，你高声都袂使，这少年呢就唔甘玩呢，撸个龟也波呢，这条生意呢做不行了，就唔甘了，阿伯安尼啦，我想讲，我龟身骨痛根根，啊，叫起来说啊，你长中你长树啊，你甲我拔起来，甲你拔起来对我什么好处已经无啦。拔了啊、哦！摕到本公司的产品，请你对我身躯自头到尾喷落去。哎呀，喷了我让你拔一枚。第二天透早你先加检查，那是扣棒糖顶着一碰尔，我来永远袂甲你交了。阿伯，咱来安尼讲一个输赢好不？哦，安尼哦，安尼嘛是好啦，安尼有唔只有法度证明你的产品。然、啊、后你开始疼着，连内裤也无穿，拢无穿啊！哎呦，我拔起阿伯，我那好拔个就硬的。唰，卡手拢来，我真是好，我讲我死梗，少年不要紧嘛，啊不要紧不要紧，阿伯你做你去，啊小蛋等下嘞，那未记甲喷咱嘞，就喷公司也知道啊，哦油啊，三瓶啊，油啊，三瓶农药都打死死哦，啊对对就，阿伯喷了真焦讲，阿、啊、我来做，做你做做你做，你等下等下困等下加班等啊是啊，我来去啊，阿伯来做、啊，回去睡了一夜，第二天早上早点也吃完了，哎呦，这想着，咱们那少年那个白底下。进来个看麦了，哎呦，看有戏啊，有戏！哎，真哎呦，那是白底啊，我也拢无去用套盔啦，好白底啊，但是安尼规身躯都先个检查了，哇，我呀，唔捌去一粒蚊虫去顶到一破，拢无啦。安尼产品真好啊，真好啊，是一款少年的，搁在遐呻吟啊，呻吟，你怎样？哎，在下面嗨的对吧？哎呦，少年呢，啊，你都无去顶到，你在嗨啥个？啊，阿伯啊。你要有一只牛仔囝，是不是找无妈妈？找无妈妈，连你也听无啊？少年啊，白底下嘛，对吧？真衰嘞！上面一只一只小牛啊，牛仔囝，走来要找妈妈，假冷啊！都要走到面头前，只看到要讲要讲。哎呦，阿伯看了，阿伯看了，进来瞬间，哎呦！那真个跟他菜头嘞！哎呦，那菜头啊！好告诉你，惊死人！这骨头我们摘下来对吧？哦，你也是大牛啊！哎、你是不是这样子长大的、啊？我才不是嘞！现在难题笑话听了，难题又来了。好、哦，这个歌啊，后面选一首都要跟这个是故事的背景有关的。好、哦，哎，龙川的歌给够古的。哦，来选一条啊！来听一条，听。追加高牛哦！哎呦！故事不要讲，挂个奖要见，都出去掉啊！最强歌，来来来。爸爸来看水牛，
惨半边，想着双人我到对阮笑甲嘴甜。恰恰恰恰恰恰，找一个拢甲有你，为你打水车。是上念欢喜，安慰心上意。未来又过去，一对白灵犀，令阮思念心内孤独，难忘的情思。恰恰恰恰恰恰，茫茫着。为你打水车，叫心愿惦在你身边，就爱等无时。来哦，来淑妮哦。